哇哩嘞！接下来我会把这个 GoPro 定在一个地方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我画画的过程。嗨，给你们看有谁，我的 vlog 第十一个。拍拍拍啊拍！我们恭祝大家新年快乐！我们恭祝大家新年快乐！你们耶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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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为后面的人挡道。我们恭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还有还有，第一个，错，要从边弄，厉害的心不在这边了，不要管我，带你们来的不要管我。走，你摆好了，你摆好了，我们先走，我的天哪，走啊，走啊，春天啦，花开。开冰点，上学期讲，我每次比较晚安晚安，他鸟，不要理我，不要紧不要紧，穿我衣服噻，不是哎，你先脱，先脱啊，有本事，别来，有本事。我腿这边一高挺啊 ，OK 可以，不要紧，硬硬挤就好了。对，好了，谢谢你啊！拜拜。你们会后悔认识阿斌吗？因为他最起码肥。他吓到了，谁问？你还算肥呀、啊？你还算肥呀、啊？耶！尴尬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什么的、啊？这个是象征我们四个人。妈。蛋。啊、不要给你们讲话，给你们多一次机会。快，我们是马蛋蛋。OK， 我们回先，游神见。对不起，让你们失望了，又不是游神。因为游神是星期五的时候，所以距离太久了，不拍东西很奇怪。所以今天给你们看一下，我要做农夫。耍光棍。现在我的工作被分配来捡垃圾，其实不算垃圾啦，只是他想要环保，拿这些啊瓶瓶罐罐啊酒瓶拿来画。这里我发现到这里应该是一个环保的一个废弃的厂，这样有人在里面的啦。它里面是环保诶，什么五富城 good earth， 二是什么？二是什么？地球是不是？OK， 现在我就回去交差。我还没穿衣服。屁啦，是裤子，衣服在那边。他去。嗨，他摆摆了。耶，成功。Hello。这样我的表现怎样？老师，快点说。
经典呢。耶，大功告成吗？大功告半，半一半的钱。拜，老师拜拜。没有事，没有事，小事。耶、我们结束嘞！哎，走走走走走来，没有没有正常过好不好？大家好，我是 NKBN。今天的 vlog 前面我都一直可以以为可以接到拜五游神的时候，结果没有办法，因为中间活动好像有点多。OK， 今天都整个 vlog 都是画画了吗？这样我们就将计就计咯。今天我来拍一个很特别的东西，为了拍这个东西，我准备了很多东西，我给你们看，等一下，我给你们看我为了这个东西我准备了什么。首先 GoPro 两架，但是我用一架吧。接下来跟我妈借了这个 Samsung Galaxy Tab， 接下来颜色彩色纸。OK， 今天我要做的东西呢，就是我要，因为我的兴趣其实还有一个就是画画，就现在我做的工作。然后今天就想要给大家看一下我画一幅画的过程是怎样。然后今天我要画什么呢？我找一下。因为最近我已经很久没有画我的偶像罗志祥了，因为最近哦，他留了长发，我到现在还没有画过他的新造型，所以我就选张了长发的照片呢。等一下啊，等。接下来我会把这个 GoPro 定在一个地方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我画画的过程。今天我拍这个 challenge 呢，是为了要看一下我那么久没有画画是不是还画得出东西。 OK， 我现在把 GoPro 摆在这个地方。 OK OK， 我最后一幅画是这个陈小春啊，画罗志祥我会比较有信心一点。 OK， 我们开始。OK， 我画画是这样子，只要我画到有一点点感觉了，我就要开始下颜色笔去画他的眼睛，然后再带出一点那个味道。OK， 给你们看一下带出那个味道是怎样的。OK 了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在刚刚应该是没有拍到，在结束的时候呢，我就会拿一个 DCU 去磨磨磨磨磨，给它颜色均匀，包括脸啊。然后最后我就会用这支笔，
去画那个眼睛、嘴巴、鼻孔这个，然后眉毛给它加深这些东西。等下过后我会用 marker pen 来画头发这边，然后这边有影子的地方给它颜色更突出，然后用两个用一个气笔点它的眼睛的点点这样子，然后来再给你们看一下。哇哦，结束了！为了要证明这个画是我画的，一定要印上这个。哎，然后我就会在这边 ，OK。今天几号？今天五号，1:05。OK， 大功告成。OK， 今天这个 vlog 很特别，因为我很少这样子画给人家看。距离我上次这样子画给人家看，应该是2015年的时候，那时候画得很丑。OK， 这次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点一个赞，分享出去，留言你们还想看什么东西。不然如果你们想要看我画什么东西，你们可以留言给我，然后我不一定会画了，因为画画要灵感。今天有灵感来，我才画得到。OK， 我希望你们可以多多支持我，然后帮我 share 出去，订阅我啊。OK， 如果你们还想看这样子的影片的话，你们就留言在下面。你们还想看什么影片就留言在下面啦。你们还想看什么影片就留言在下面。拜。